你上面的打扫干净，空间打扫干净之后，我觉得人其实也是一个最大的能量场。你的气稳，你的心稳，你的情绪稳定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对，这时候就是需要财神喷。对，它就是除了平安喷雾给你的一种安静宁静感，但是又多了一种就是好像很饱满的感觉。这么说好了，我觉得招福平安有一点像是它帮你洗去能量场的那一些杂质，它有一点像是好像慢慢的把一些脏东西脱下来的感觉，你是干净的，你是 pure 的。可是呢，我觉得财神喷雾它又多了一种开展。它帮你开了一道充满光的门的那种感觉，它就是会让你整个人哈，就是人家说你的元神够，然后你的眼神有光亮，大概就是那一种，整个那种开，你知道这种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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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那一种感觉。都可以喷哪里？我觉得你就喷你自己的周围，然后像我自己，我会喷衣物。对，我会喷衣服，然后让它沾染一些味道。对，然后因为气味的东西它会有时候会挥发，所以我自己就是随身携带。零零香豆它就是帮你活络，帮你放松，然后它让你流动，都是卡住的感觉。所以其实它先让你这些东西去流通之后，再来是西洋湿草，其实它是一个让你的动作很灵敏的。它在这个精油其实是，如果你家中有小朋友啊，很容易就是跌倒损伤，你不知道为什么他每次回来都带一些淤青什么。其实早期的人他们都会用西洋湿草，就是去帮他做安抚。他也有一个很有趣的名字叫做阿基里斯，其实他也有战神药草之称。所以其实他等于是用这些配方去帮你活络疏通流动之后，然后给你勇气，让你整个人就是不干净的东西排出去之后，然后你的整体状况能量是稳定的时候，吸引力法则就会帮你把那些好的东西吸引到你面前。对。